哎，今天是你16岁生日，你该喝酒。你敬我。好，我敬你，你喝。我不喝，我吃菜。哎，大嫂，谢谢你今天给我烧那么多菜。哎，来来来，咱们划拳。嫂子刚教我，我还没学会呢。你划吧，划吧。好，我跟你来。好嘞，来。全不瘦啊，一个，八个，大哥就在。七个，来我来。叔叔，算，大哥。好，我替你喝。哎，不，你不能喝。我喝，我不跟你来这个，我跟你来推动腿。好嘞。来，推动腿。啊，张大哥跟我你喝酒。哎，李岩，你到过四川的，来咱们划四川拳。就是那个一日旁海八只脚。哎，对了嘛。一日旁海八只脚啊，两头尖尖那么大个锅啊，七个炉儿盖水锅啊，七个挑嘞盖米锅。该我。我不能喝酒。啊，对，来我喝。老黄。对了，还老黄替你喝。哎，对，成。老黄，替我把这个酒喝了吧。少奶奶喝了。你能喝酒吗？哎，他是能喝呀。来，老黄，咱们俩划一拳。嗯，放肆。哎，老黄，你跟他划嘛。哦，来啊。全不瘦啊，一品当朝。啊，老黄赢了，大把老黄赢了。今儿你生日，我敬你一杯。我也喝点儿。大哥。我跟你来。我不跟你来全福寿，我也不跟你来踩东踩，我跟你来这个啊，这个我会。哦，这咱们从前常来的嘛。嘎啦脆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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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了错。啊，张大哥输了，喝酒。慢着，换大杯。老黄，换大杯。老黄，换大杯。这回我跟你划拳，我们三拳两胜。谁输了谁喝三杯，三大杯。来，全福寿啊，四个喜呀，五魁呀，三金呐。你输了，再来。全福寿啊，六六顿呐，七小啊，全倒了。大哥输了，喝三杯。